这位英气逼人的男生不仅长得帅，学习还是全校第一，他还是个跆拳道高手。在这些完美的条件下，他竟然还是个超能力者，能够读懂别人内心的想法。然而，这样一个无敌的优质少年，却对一个比他大10岁的女生疯狂迷恋。奇怪的是，除了名字，他对这个女生几乎一无所知。故事从一所高中的毕业班开始，几个幼稚的高3学生正在计划一次恶作剧。男主角修夏恰好与目标小美一起走进了教室，他看到了正带着坏笑的同学小黄和葱头，立刻听到了他们打算捉弄小美的心声。出于淳朴的正义感，修夏装作不知情地踏入了所有陷阱，还顺便小小地训了一下恶作剧的发起者葱头。可以看出，修夏不仅长得帅，而且战斗力很强，还拥有能洞察他人心思的超能力。这种能力是10年前一个悲剧中获得的。当时他和父亲一同乘车，突然被一辆大车撞飞，修夏大脑受损时觉醒了这种能力。他用这种能力听到的第一句话，竟是大车司机抱怨没能撞死修夏和他父亲，还打算补上一刀。年幼的修夏无法反抗，只能眼睁睁看着父亲死去。如今，修夏已经逐渐走出了那段阴影，变得阳光帅气，这让同学小黄对他倾心。然而在修夏的心里，已经有了一个心仪的人，占据了他所有的爱意。说起来也奇怪，修夏甚至不清楚自己心仪的人现在长什么样。在他的想象中，心仪的人美丽善良，温柔大方。这时画面转换，女主角慧心也出场了。她确实美丽善良，但温柔大方却谈不上。慧心是一名刚开始职业的律师，她非常精明和有智慧，这与她家境不算富裕有很大关系。为了获得更稳定的收入，尽管业务能力一般，慧心决定参加国家律师选拔，这是为那些请不起私人律师的被告由政府提供的免费律师服务，主要服务于穷人和弱势群体。国选律师的工资虽然比知名私人律师低很多，但选拔竞争依然非常激烈。有些人虽然知道收入不高，但觉得拿政府的工资比较稳定，还有些人是因为同情和理解弱势群体，才选择加入这个行业。比如和慧心同期的候选人车辩，他选择这个职业不是为了赚钱。面试时，考官在慧心的档案里看到了他被学校开除的记录，便询问这是怎么回事。慧心知道这个回答非常关键，因此非常谨慎的慢慢的开始讲述那时的经历。10年前，慧心的妈妈在一个富裕家庭做保姆，慧心和这个家庭的女儿徐妍从小一起长大，但他们关系并不好。有一次考试中，慧心意外发现徐妍作弊，虽然她没有立刻举报，但徐妍知道自己的丑行，被慧心发现后感到非常尴尬。后来在一个派对上，徐妍的眼睛被其他同学放的小烟花打中，伤得非常严重，但事后这些同学却串通一气说是慧心放的烟花。尽管徐妍根本没看清是谁放的烟花，但为了摆脱讨厌的慧心，也跟着说是慧心放的。在这种情况下，慧心的妈妈自然选择相信自己的女儿。站在慧心这边，徐妍的父母坚决维护自己的女儿，不问青红皂白就辞退了慧心的妈妈。由于徐父的地位很高，学校为了平息这场风波，甚至让慧心退学。慧心感到非常委屈，在徐妍出院后找到他，质问他为什么要做这种事。两人还没争论出个所以然，突然一声巨响打断了他们的对话。他们顺着声音走过去查看发生了什么，竟然在一个车祸现场看到肇事司机不但不救人，反而用铁管对受害者补刀。肇事司机注意到了他们，只好暂时停下来追他们。慧心和徐妍被吓得拔腿就跑，司机没找到人，只好放声威胁说如果他们敢说出去，就杀了他们。车祸案件不久后开始审理，被撞的孩子坚持说自己的父亲是被铁管打死的，而被告司机阿坏则声称只是想用铁管打破车窗救人，因为孩子还小，他的证词可能不会被接受。慧心和徐妍都在犹豫是否应该出庭作证，如果不出庭，阿坏可能就会逃脱法律的制裁，但看到阿坏那凶狠的样子，真的出庭的话，他可能会进行报复。审判当天，两人都出现在了法庭，但最终只有慧心站出来作证。他当众指证了阿坏的罪行，还说自己用手机录下了当时的情况。本来可能会被判无罪的阿坏当场情绪崩溃，他疯狂地扑向慧心，被警察制止后，他威胁说一定要杀了慧心。最终阿坏还是没有逃脱法律的惩罚，但慧心内心彻底崩溃了。他觉得自己已经被坏人盯上，觉得自己的下半生都要在恐惧中度过。这时候，那个已经出院的男孩感受到了慧心的恐惧，在别人都不相信他的时候，是慧心的出现让他的仇人受到了惩罚，因此他发誓一定要保护慧心。慧心当然没有把这个小孩的话当真，之后也没有再和他联系。时间过去，那个男孩长大了，他努力学习并且刻苦练习跆拳道，只是希望有一天能再遇到慧心，并且能够履行自己的承诺，保护这位善良勇敢的姐姐。第二天课间休息时，小黄在一个没人的教室做美甲，突然听到一声尖叫，他走到窗户边看看发生了什么，竟然看到小美从楼上掉了下来。楼下的同学抬头看，恰好看到了在窗边的小黄。1个月后，国选律师的选拔结果公布了，慧心的经历显然打动了评审，她成功被选为国选律师。为了庆祝女儿的成功，慧妈
在自家炸鸡店的广告上放上了慧心的照片，这让慧心都觉得有点不好意思。与此同时，小黄因为被怀疑推了小美，陷入了麻烦。这件事甚至被报纸报道了，同学们对此议论纷纷。修夏本来不想参与这场闹剧，但是报纸上的另一则公告引起了他的兴趣。他一直在想的慧心大姐姐成为国选律师的消息也登载在了报纸上。注意到这条消息的不仅仅是修夏，还包括之前威胁要报复慧心的犯人阿坏。慧心成为国选律师后的第一个案子，恰好是小黄的案件。根据以往经验，像小黄这样的情况最好采用减刑辩护，作为未成年人不会受到太重的惩罚。但小黄坚称自己是无辜的，拒绝接受这种辩护策略。然而慧心觉得不利证据太多，他对小黄的说法并不完全信任，两人意见分歧，陷入了僵局。另一位同时被录取的国选律师车辩认为慧心有些偏执，认为作为律师应当相信自己的客户。当然，车辩也显得有点理想化。国选办公室的领导秃老大告诉他，这种情况没有标准答案，因为人心最难以预测。放学后的晚上，修夏在国选办公室楼下等待，等来的却是忧心忡忡的慧心。修夏没有冒昧地认出慧心，而是选择默默地跟在他后面守护。慧心家楼下的路灯坏了，他心想这么黑真是有点吓人。修夏听到了他的心声，转身就把路灯修好了。与女神重逢后，满足地打算回家的修夏，在地铁站又遇到了同学小黄。更让他意外的是，他读心发现小黄竟想跳轨自尽。修夏立刻变得警觉，隔着轨道大声叫住小黄，劝他不要冲动。最终在小黄做出傻事之前成功拦住了他。能读懂心声的修夏自然相信小黄是清白的，这份信任让原本绝望的小黄重新找到了生活的希望。这时修夏才得知，原来小黄的律师是慧心，因此无论是为了同学还是为了接近慧心，他都决定要和慧心好好谈谈。第二天就是小黄案件的开庭日，慧心在等电梯时惊讶地看到负责此案的检察官竟是他的老熟人，也可以说是他的老对头徐岩。真是冤家路窄。面对检察官的旧仇加上不利的证据，慧心坚持让小黄按照自己的策略进行，承认罪行，争取较轻的刑罚。小黄自然是不愿意的，两人僵持不下。修夏插话劝慧心相信小黄，但慧心怎会轻易相信两个小孩子。后来修夏展示了他的读心能力，尽管情况非常奇怪，但修夏确实准确说出了慧心的心声。慧心不得不相信修夏的话，确信小黄是无辜的。但形势强于人，如果坚持无罪辩护，最终的结果可能更糟。慧心一时间拿不定主意。他在法院内再次遇到徐岩，通过读心，修夏发现徐岩正在想小黄就像当年的慧心。这句话让慧心心境大变，他终于决定在开庭时坚持无罪辩护。修夏脸上露出满意的笑容，他最敬爱的大姐姐没有让他失望。之所以说证据极为不利于小黄，是因为他确实曾多次欺负小美，无论是证据还是同学们的成见，都似乎证明了小黄推了小美。但慧心发现了证据的破绽，这些所谓的证据没有任何一条能直接证明小美是被小黄推下的。根据疑罪从无的原则，形势一片大好。关键是昏迷的小美预计将在这2天醒来，届时有她的证词，小黄相信自己一定能洗清冤屈。慧心首战告捷，心情极好，修夏也跟着开心。但他在走向大厅时，突然听到了一个不协调的心声，那声音明显是来自敌人阿坏，但他在人群中却没有找到阿坏的身影。第二天小美醒来后，她在庭上的证词使得形势急转直下，小美竟然直接指认是小黄推她的。被指控的小黄当场情绪崩溃，在现场大声斥责小美，这更加强化了她暴力女的形象。慧心的无罪辩护失败了，她和修夏争执一路到了办公室。她觉得不管真相如何，早点采用轻罪辩护会更好。这话恰好被来探望的慧心妈妈听到，正直的慧妈直接严厉批评了慧心。当晚情绪稍微平复的慧心开始考虑如何扳回局面。目前最好的办法就是找到证明小黄清白的证据。众人拾柴火焰高，一向独立的慧心不得不求助于同事。而同期生车祸在成为律师前是一名警察，他在现场调查方面很有经验。在车辩的建议下，两人假扮成学生潜入了校园之中。慧心负责询问同学关于小美的情况，得知小美因为出色而被欺负，她早被经纪公司选中成为艺人，因此经常会去音乐房和电脑房练习。车辩则前往案发现场，经过一番搜寻，发现了烟蒂和打火机。随后在修夏的协助下，慧心在小美使用的电脑上找到了搜索如何隐藏吸烟痕迹的记录。结合车祸发现的线索，慧心直接去找小美，质问她事发当天的真相，是否因为怕吸烟被发现而躲在窗外，最终导致了坠楼的意外。小美没有明确回应，但她坚决拒绝改变证词。小黄听后非常焦急，指责小美因为小事竟然要毁掉她的一生。这时小美才说出内心的真实感受，她认为那些被欺负的日子并不是小事，每一天对她来说都像是在坐牢。
他觉得让小黄也受到惩罚才公平。小黄听到小美的诉说，才明白自己的行为已经让小美难以忍受，那么他自找的也就没办法了。而小美也意识到，他这么做无非就是变成了之前的小黄。修夏在旁边感受到了两人的心声，他知道这案子最后会真相大白。但意外的是，第二天在庭审现场，徐岩仿佛预料到小美会改变证词，便提前强调了一点：如果小美的证词前后不一致，他就可能触犯伪证罪，小黄可以无罪释放，但小美可能要承担刑责。这话一出，原本决心揭露真相的小美犹豫了。慧心不知如何是好。这时外面的领导给老大发来一条短信，提醒慧心有一条法律适用于这种情况。慧心立刻引用这条法律。原来小美成绩优异，提前2年升学，她虽然是高中生，但只有15岁。根据法律，未满16岁的孩子不用宣誓，因此她不构成伪证罪。这样一来，没有什么能阻止小美说出真相了。这场官司以慧心胜诉告终。当从庭审现场出来时，慧心又收到一条垃圾短信，内容是我会去你那里。慧心以为是修夏开的玩笑，就没放在心上。自从上次修夏听到疑似阿坏的声音后，他开始调查阿坏出狱后的行踪，并且每天找借口陪慧心上下班。当到家门口时，慧心本打算开玩笑说修夏幼稚发无聊短信，没想到那短信的号码根本不是修夏的。他们这才第一次交换了手机号。起初修夏没太在意，但他突然意识到短信可能是阿坏发的，急忙跑回慧心家，途中却被有矛盾的混混同学拦住。而慧心尝试拨打短信的号码后，家里突然传来铃声，幸好最后是虚惊一场。修夏凭借多年的跆拳道功力打败混混，并赶到慧心家。警察也已经到了。铃声由一个手机发出，家里并没有其他人，但家里出现陌生手机的事让警方难以立案重视。知道慧心没事后，修夏紧张的神经终于放松了，因为之前打斗的疲惫，他当场就倒在地上。慧心赶忙照看这个突然变得粘人的超能力少年，他们之间的关系又近了一步。但慧心仍然没认出眼前的少年是当年的那个小鬼。而在一个没人注意的角落里，阿坏确实已经悄悄盯上了慧心的家。第二天早上起床，慧心头发乱糟糟的，就开始忙碌起来。他做的早餐也十分简单，只有泡菜拌饭。修夏提到昨天罪犯好像在房子里翻找东西，慧心这才不好意思地说，其实房子不是犯人翻乱的，而是平时就这么乱。虽然和心目中完美女神的形象不符，但修夏很快就接受了她的这些小缺点。放学后当天，修夏立刻去了警局，强调昨晚事件的严重性，并让他们去阿坏的住处调查。但警察的观察结果是阿坏已经彻底改过自新。听说警察见过阿坏，修夏立刻启动了他的超能力，定位到了阿坏的位置。于是修夏赶紧过去。作为已释放的囚犯，阿坏正在做政府分配的义工工作。从外表看，他似乎确实改过自新，但只有修夏知道这个男人过去做过什么，他本质是怎样的人。此时阿坏已经不记得修夏了，于是修夏就以想做义工为理由进入了这个慈善机构。与此同时，国选律师接到了一个新案件。这个案件有些特别，一对双胞胎兄弟在抢劫便利店时杀害了店主，因为现场一个人在另一个行凶时试图阻止，所以两人犯罪性质不同，加上他们是双胞胎，无法分辨谁是凶手谁是制止者，案情因此变得复杂。因为两兄弟都声称对方是凶手，慧心只能为其中一人辩护。他被安排去帮助弟弟。与有前科的哥哥相比，表现出色的弟弟似乎嫌疑更小。负责哥哥案子的律师恰好是慧心的同事车辩，在这宗案件中两人可能会成为对手。慧心最初并不在意，但在观看了车辩为残疾人辩护的庭审后，他对这位善于操控情绪的同事有了更深的认识。车辩可能是个难对付的对手。双胞胎案的检察官正是慧心的宿敌徐岩，这场战斗似乎免不了一番麻烦。与此同时，随着修夏接近阿坏，阿坏开始觉得修夏有些眼熟，并且提出了很多问题。恰好慈善组织有个活动证明要寄给修夏，阿坏便接手了这个任务。修夏面试时使用了同学的名字，阿坏根据这个假名找到了那位同学，同学指认出了修夏。他终于意识到修夏就是当年的那个男孩。那晚国选律师们一起外出吃饭，期间秃老大评价了两位新人，他赞扬了车辩许多优点。轮到慧心时，秃老大思索良久，才说他好像有一双能看透谎言的眼睛。但慧心知道自己其实是依靠修夏的超能力才显得能看透谎言，这使他感觉自己似乎一无是处。慧心借酒浇愁，结果喝得太多，自己无法回家，车辩只好背起慧心，想把她送回家。实际上比起修夏，外人看来慧心和车辩更加般配，两人都是同事，年龄也相差无几。在一旁的修夏看到车辩背着慧心，立刻感到嫉妒，他马上采取行动，以弟弟的身份截下慧心，把她送回家中好好照顾。但修夏的这部分慧心已经记不清了，昨晚的聚会只让他与车辩的关系更近了一些。车辩对这位漂亮的女同事也确实产生了感情，但慧心显然没有空闲考虑爱情。她刚刚得知阿坏出狱后，正在打探他的事情，
吓得他整天心神不宁。回到家里，正好看到修夏在大门动手脚，他不禁怀疑修夏是不是和阿坏是一伙的，立刻让他离开。修夏心里本来就郁闷，阿坏还在电话里火上加油。在发现他的真实身份后，阿坏想起了当年庭审时，修夏似乎能读心，于是约修夏出来，心里想着要对慧心进行报复。修夏一气之下把他揍了一顿。最后因为找不到监护人，警方只好联系之前接警时的慧心，他才知道修夏为了自己，竟然当众揍了阿坏一顿，并被逮捕。同时他也想起修夏就是那个当年承诺保护他的小男孩。从视频上看，阿坏没有说什么，修夏突然开始攻击他，警方自然认为修夏是袭击者，因为上次警察来时，修夏在慧心家，所以警方把慧心当作监护人，通知他来警局接修夏。在此期间，警察了解到10年前阿坏杀了修夏的父亲，他们决定重新调查阿坏。既然知道修夏不是阿坏的同伙，他们住在一起也有人照应，慧心就提议修夏搬来住，修夏当然乐意。因此原本陌生的慧心和修夏突然开始了同居生活。第二天他们一起出门，修夏看到慧心带了把雨伞防身，便教他一些简单的防身技巧。刚被揍的阿坏发现修夏一直在慧心身边，立刻打消了坏主意。他看到慧妈的炸鸡店传单上庆祝慧心担任国选律师，于是改变了目标。在等车的时候，修夏突然读到慧心心里想，如果这时候有个男朋友就好了。他立刻感到紧张，但又不好意思表白，只好在慧心的手机上安装了定位软件，这样他们可以知道彼此的位置，增加了安全感。之后他们各自上学上班，替心继续了解自己的被告的情况。从双胞胎哥哥那里得知，弟弟智商极高，是个天才学生。他一直觉得有前科的哥哥是个负担，因此想找机会摆脱他。弟弟则认为哥哥嫉妒自己，所以想把自己也送进监狱。两人的理由都很充足。在这种情况下，最糟的情况可能是无法判断谁是杀手，按照无罪推定原则处理，认为两人都无犯罪意图。为避免这种情况，检方决定把两兄弟当作共犯起诉。因此两兄弟的律师寿星和车辩形成了既是对手又是队友的复杂关系。恰好在回办公室的路上，车辩看到了替心，他想从后面开个玩笑打招呼，结果慧心最近特别小心，直接用防身技术打了车辩一顿，现场立刻变得非常尴尬。好在车辩能忍痛，下午还是忍着疼痛去了法院。慧心到法院的时候，徐岩突然找到他，提出了一个猜测，双胞胎兄弟可能是故意演出一出一个杀人一个阻止的戏，目的是让他们都能以阻止者身份被处理。高智商的弟弟想出这个计策也不奇怪。慧心听了也觉得有些道理，一时不知如何是好。下班时突然下起了大雨，车辩故意藏起伞，提议慧心载他一程，先把他送回家，然后再借走伞。结果两人在路上讨论案子入神。修夏打电话给寿星，但他没接到。当他们到慧心家楼下时，修夏恰好看到他们共撑一把伞走向家门，心情瞬间爆炸。慧心原本想让修夏帮忙看看双胞胎兄弟是否说谎，但气愤的修夏直接拒绝了。第二天阿坏已经打包好行李，准备搬到慧妈炸鸡店所在城市。他对前来调查的警察说，自己是因为担心修夏才搬走的。两名警察没多想就信了他的话。他们随后来到慧心家，把这件事告诉了慧心，让他不用担心。但即便如此，修夏还是没有放松警惕。两人不知道的是，阿坏已经到了炸鸡店外面，看到招聘服务员的告示，露出一脸奸笑。慧妈毫无防备，很快就聘用了阿坏为员工。这一天也是双胞胎案件的开庭日，替心和车辩如临大敌。一旦检察官提出的并案处理被接受，相当于他们都输了官司。不过在他和车辩的坚决辩护下，法官最终没有将两人并案处理，而是要求分别对双胞胎的罪行进行起诉。这一判决为慧心争取到了宝贵的时间，算是个小小的胜利。但在秀妍看来，替心的做法可能让真正的凶手逃脱法律的制裁，更不用说两人可能一开始就计划好了这种脱罪方式。替心最初并不在意，宁愿放过1000人，也不能错杀一个人，这也是司法的基本原则之一。但修夏的话让他感到如坠冰窖。原来修夏通过读心技术发现，徐岩的推测是对的，这对双胞胎从一开始就计划好了杀人，然后用这种方式来逃脱罪责。意识到自己的误判可能导致罪犯逃脱惩罚，慧心变得非常不安，但他的韧性很强，当晚就重新振作起来，准备去纠正自己的错误。首先为了感谢修夏，他们一起去超市采购，准备做一顿丰盛的晚餐。第二天慧心立刻去找双胞胎弟弟，询问他是否和哥哥串通好杀害便利店老板。弟弟立刻显得有些慌张，但很快又镇定下来，还说法律不是用来遵守的，而是用来利用的。这对兄弟似乎早有预谋，从证词上找到突破口似乎不太可能，证据也大都不明确。慧心一时间不知道怎么办才好。不过修夏之前读到徐岩心里还有另一个办法，只要慧心愿意和他合作，就能让这对兄弟受到惩罚。替心起初并不太愿意和死对头合作，于是修夏直接用手机发短信约见了徐岩。两人再次见面，气氛依然紧张。
但徐岩还是提出了他的想法，只要慧心愿意协助，这个计划就能成功。之后替心又去见了委托人，他提出了2个选项，让双胞胎弟弟选择是否招供同谋，弟弟选择不招供，但替心警告他，如果他不招供，而哥哥招供了，哥哥的单独证言将不能成为有效证据，这样哥哥会被宣告无罪，而他将因哥哥的证言而入狱，这形成了一个典型的囚徒困境。如果2人都不招供，他们可能被无罪释放或被判刑；如果其中1人招供，另1人不招，不招供的人将肯定无罪；如果2人都招供，则2人都会入狱。慧心告诉弟弟，这是检察官设下的陷阱，现在看他是否信任他的哥哥。第2次开庭时，随着模糊的证据被否定，现场情况逐渐变得如慧心所说，最终弟弟没有挣扎，当庭改变供词，称2人是同谋。哥哥在了解到囚徒困境后，气愤地承认了同谋，这让车辩措手不及，最终检方获得了胜利，2兄弟都被判入狱。但这是否真的是正义的伸张？庭审结束后，秃老大问慧心，是否事先和检察官商量过？这样的行为对律师来说非常不符合职业道德。尽管慧心明知被告有罪，还是选择了这种策略。但事后秃老大告诉慧心，这对兄弟杀死便利店老板，并不是因为抢劫，而是因为便利店长侵犯了弟弟的女友，还威胁要发布不雅照片，2人才联手杀害了店长。虽然这不能成为犯罪的理由，但慧心知道，秃老大批评自己没有遵守律师的职业道德，而是根据自己的价值观进行辩护，这是绝对不允许的。即便被告人品有问题，作为律师依然应负起全部责任。在这场官司中，尽职尽责的车辩实际上被慧心利用了。不过谈及这件事，心仪慧心的车祸并没有责怪他，这让慧心略感感动。提到这2人都不年轻了，修夏像个弟弟似的陪着，并没有让慧心产生其他想法。于是慧心就带着尝试的心态，先和车辩产生了些交集，还约好了一起看电影。可怜的修夏对此毫不知情，他在街上走着，恰好看到有人在卖会录音的玩偶，他就买了一个玩偶，录下了一句慧心大律师真棒，打算作为礼物送人。买完之后没走几步，修夏碰到了之前遇到的警察，正在追捕持刀歹徒。修夏勇敢地帮忙制服了歹徒，处理完后就直接离开了。修夏回到家时，还没来得及送出玩偶，发现慧心正准备和车辩去看电影，他的情绪马上崩溃了。他一个人回到家，看着那个玩偶不知道该怎么办。更糟糕的是还在后面，那位警察回到警局时，突然发现自己的配枪不见了。想到修夏对某人的仇恨，他担心修夏捡走了枪可能会做出什么冲动的事，立刻打电话给作为监护人的替心，向他表达了自己的担忧。替心正要和车便进电影院时，没多想便拦车准备回家处理这事。他真的以为修夏偷了枪，急忙堵住他的嘴，把他赶回房间，然后自己出门去应对警察。结果警察来是为了道歉，他们在警车上找到了遗失的枪。慧心听后紧绷的神经终于放松，瞬间感到力竭倒地。虽然没能看成电影，但慧心并不太失落，知道修夏没有做出傻事是最重要的。他绝不希望修夏和双胞胎一样，为了自己而变成凶手，还让修夏承诺不管发生什么都不准去找阿坏报仇。修夏嘴上答应了，但实际上偷偷让黑客追踪阿坏的手机定位，还私藏了一把匕首，不知道他在策划什么。前一天的约会没成功，车便重新打扮了一番，带着昨天没送出的巧克力去找慧心。正好遇到修夏送慧心去上班，他便询问修夏是谁。替心不知道该怎么回答，只好说是暂时住在他家的弟弟。这让修夏有些不高兴，更让他生气的是后面的事。2人一起吃巧克力，看得修夏嫉妒心大发，恨不得立刻长大，和车辩正面竞争。与此同时，阿坏在慧妈的炸鸡店当外卖员。阿坏还是那个阿坏，把故意伤人伪装成车祸的狡猾罪犯。他表现得勤劳肯干，实际上心里正在策划残忍的复仇。修夏委托私家侦探查阿坏的定位，但是阿坏忽略了确认定位的短信，因此一直没查出结果。修夏因此非常焦急，但也无能为力。在慧心办公室外偶然遇到了车辩，2人几句话不对付就开始争吵。结果他们一进办公室，正好看到一个老人向慧心扔菜。修夏本能地上前保护替心，幸好除了些许惊吓外没受伤。原来老人之前把免费的传单报纸当废品卖了，因此被起诉。慧心是分配给他的律师。慧心脾气急躁，老人又固执，一言不合就吵了起来。慧心气得想要起诉老人，但被秃老大阻止了，这导致不得不更换老人的律师。这个任务最终落在了车辩身上。庭审时，检察官指控老人多次因盗窃行为被起诉，已是惯犯。但车辩查阅记录后发现，老人偷东西都是因为饿极了才去偷食材，天冷得快要冻僵了才偷了燃料取火取暖，这并不全是老人的错，社会也有一定的责任。慧心原本不想管这烂摊子，看到车辩这么努力的辩护，想到这原本是自己的案子，就决定帮他一把。修夏也想帮慧心，于是再次启用了超能力外挂。修夏通过接触老人，发现起诉老人的报社老板其实是老人的远房亲戚。根据韩国法律，如果亲戚之间发生盗窃，
只要一方愿意原谅，另一方可以免于起诉。对老人而言，坐牢也不是坏事，至少有饭吃有地方住，生活质量不比现在差。但作为律师的慧心和车辩，还是会全力为老人辩护。慧心经过思考，找到了原告报社老板，发现这些免费报纸含有违法广告。慧心抓住这一点与老板争辩，最终让他同意，决定撤销对老人的起诉。案件原本即将判老人有罪，慧心带着谅解书及时赶到，在最后一刻扭转了局势，老人因此免于起诉。案件以慧心和车辩的胜利结束，两人的关系在案件中也升温了。休下这个可怜的工具人，看着他们兴奋庆祝，只能默默地离开。当晚，固执的老人找到慧心，给他一瓶饮料表示歉意，但善有善报这事常常只在童话里出现。一场灾难即将降临在慧心头上。休下委托的私家侦探终于找到了阿坏的位置，遗憾的是来得太晚，阿坏今晚就要行动。慧妈平时不少照顾阿坏，换来的却是残忍的报复。慧心在车站接到慧妈的电话，重伤的慧妈并未求救，她只叮嘱慧心无论遇到什么事都要保持善良，不要被仇恨蒙蔽双眼。慧心以为这只是母亲的平常教诲，没想到这竟是她的遗言。休下收到侦探发来的短信，得知阿坏出现在另一个城市，那里正是慧心母亲的店铺所在地，但此时发现已经太晚。屋内铃声突然响起，休下接听电话，不知该如何把听到的消息告诉慧心。时间快转几天，场景切换，在慧妈的葬礼上，慧心显得非常憔悴。慧妈的去世几乎让她崩溃。那夜慧妈的炸鸡店发生了火灾，慧妈在火灾中丧生。阿坏是火灾的首要嫌疑人，他坚称火灾是意外，他试图冲进火场救人，但未能成功。检察官徐岩曾是阿坏行凶事件的目击者，他当然不信阿坏的说辞，是要让阿坏受到应有的惩罚。阿坏被转移期间，休下等了很久，突然冲出来打了阿坏一顿，即使不能亲手报仇，至少打一顿解解气。令人无奈的是，由于国家指派律师不足，阿坏的律师只能从慧心的同事中选。阿坏还特意指明要车辩为他辩护，虽然车辩并不情愿，但还是被迫接受了这项安排，最终被选为阿坏的辩护律师。得知这一消息后，慧心并没有感到不妥，反而觉得很开心，因为车辩是自己人，相信他不会轻信阿坏的话，能够在暗中支持自己。但他忘了车辩是个严守律师职业道德的人，是个固执的人，可能阿坏也是看中了这一点，故意在监狱里自杀，并留下了一封充满悔恨的遗书，说他之所以为慧妈工作，是为了赎罪。结果慧妈晕倒，引发了大火，他竭尽全力也未能将其救出，现在只能以死谢罪。车辩虽然没立刻相信阿坏的话，但这次事件让他有些动摇，于是车辩开始调查阿坏的过去。不久，开庭的日子到了，慧心作为受害人家属参加了庭审，休下全程陪同他。徐岩指控阿坏使用钝器打伤慧妈后放火，没想到车辩提出了无罪辩护，这让慧心非常生气。但车辩已经决定相信阿坏，无论是现场的证据还是证人的证词都表明这可能是一场意外。休下发现了阿坏的作案手法，他把打击伪装成摔倒造成的伤害，精确计算了慧妈的死亡时间，将其救出火场，伪装救人，同时用火销毁证据。但通过读心得到的真相难以让人信服，车辩选择了相信物证。那天晚上，慧心开始了久违的大扫除，通过体力劳动分散注意力。他让休下回家，毕竟阿坏已经被抓了，不需要再守在这里。休下不想离开，决定留下来陪慧心。慧心询问法官可能的判决，休下得知法官可能判阿坏无罪。慧心实在没有办法，他甚至不惜抛下尊严，跪在了对手徐岩面前。徐岩的父亲看到这一幕，给出了一个建议，因为阿坏伪装得很好，周围邻居的证词都对他有利，但在监狱这个环境，他不可能伪装得那么好，所以徐岩去找阿坏的狱友，希望从他那里找到突破口。但阿坏在监狱中很少和人交流，连狱友也看不出他的真实本性。徐岩用提前释放作为诱饵，让狱友做出不利于阿坏的证词。但在法庭上，狱友的证词被车辩发现了破绽。如果阿坏的罪名成立，那他就是完成了一个近乎完美的犯罪。一个心思细密的人，不会在监狱里向狱友透露复仇计划。随着狱友证词的问题，胜利的天平开始向阿坏倾斜。慧心整夜难以入睡，整天泪流满面。休下看在眼里，心里也感到痛苦。他已经下定决心，哪怕牺牲自己的生命，也要让阿坏付出应有的代价。于是他默默地整理行李，搬出了慧心的家。休下小时候就失去了父母，他从没去过水族馆。在离开前，他和慧心一起去了水族馆。在那蔚蓝色的氛围中，休下向慧心表白了。慧心多少有所察觉，不知为何也未曾拒绝。于是休下深情地吻了她，这吻既是他们的初吻，也似乎是告别的吻。不久，案件的判决结果宣布了，因为证据严重不足，根据疑罪从无的原则，法院宣布阿坏无罪释放。慧心失望地离开了法庭，车辩跟上去想要安慰他，但任何言语此刻都显得无力。尽管车辩对慧心还有感情，
两人之间已无可能。在判决结束后，车辩终于收到了10年前的审判记录。司法系统处理效率不高，这份文件来得太迟。10年前阿坏故意造成的车祸，他还用铁棍补刀，借口是试图救人。他声称是想撬开车窗，结果不慎杀死了司机。幸亏慧心出面证明，阿坏才被定罪。从阿坏在庭上疯狂攻击慧心的行为看，他是个善于伪装的罪犯。车辩这才意识到自己可能犯了大错。慧心回到家，一方面感到绝望，另一方面不习惯一个人的生活。他开始怀念修夏在时的日子，但现在已经不知道修夏去了哪里。他突然感到非常孤单。慧心的家遭到了烟幕弹攻击，警察到达时，犯人已经消失无踪。考虑到可能是阿坏为了报复，警方加强了对慧心的保护。实际上这是修夏安排的，目的是为了让警方更加重视慧心的安全，因为他接下来要做一件危险的事。修夏通过调查获取的电话联系上了阿坏，两人约定了见面地点，准备解决彼此之间的恩怨。慧心发现修夏几天没去学校后，也猜到了他的意图。虽然不知道修夏在哪里，但他们的手机之前安装了共享定位软件。慧心急忙前往修夏的位置，修夏按照阿坏指定的位置到了一个停车场，阿坏已经提前埋伏在那里，他已经适应了无光的环境，等待修夏到达，然后关灯进行偷袭。修夏一时不适应黑暗，看不清阿坏的位置，短暂处于劣势，但很快凭借本能进行反击，打倒阿坏并开启了应急电源，狠狠打了阿坏一顿，只需再下一刀就能结束一切。但这一刀如果落下，修夏就会成为杀人犯，前途将毁于一旦。关键时刻，慧心突然出现挡在了刀下，修夏不慎伤到了慧心，瞬间感到极度后悔。阿坏趁机捡起刀想要偷袭，这时车辩也赶到了附近，阿坏只好带着刀离开。这一幕被车辩看到，车辩认为阿坏是出于报复伤害了慧心，慧心和修夏的证词也都指向了阿坏，阿坏的案件判决因此被彻底推翻。之后车辩引咎辞职，手术后恢复的慧心再也没见过修夏。后来听到关于修夏的消息，是通过新闻得知的。阿坏的断肢在水库中被警方发现，现场和凶器上满是修夏的指纹，修夏似乎已经找到并杀害了阿坏。之后他畏罪潜逃，但慧心坚信修夏不会做出这种事。从那天他从修夏那里拿刀开始，修夏就跟他约定，绝不会因为报复阿坏而赌上自己的一生。就这样，慧心又度过了没有修夏的1年。这段时间他非常怀念修夏。原来在之前的同居生活中，慧心也逐渐对这个痴情的小奶狗产生了感情，只是直到分开时，他才意识到自己的感情。这一天，慧心突然收到警方的消息，修夏被找到了。但当他见到修夏时，韩剧式的经典桥段出现了，修夏竟然失忆了。警方立即将修夏作为杀害阿坏的嫌疑人逮捕。慧心义无反顾地成为了修夏的律师，常去探望他。修夏不仅失忆，还失去了读心的超能力。慧心必须详细教导修夏，才能使他免受刑罚。随后，慧心开始全力投入为修夏辩护的调查。他以律师的身份和修夏一起前往发现阿坏断手的地点。期间，他尽量保护失忆的修夏不暴露自己的隐私。但车辩和修夏的同学仍能认出屏幕上的人是修夏，他们也坚信修夏不是杀人犯，都愿意加入帮助修夏的行列。但眼下的情况对修夏极为不利，证明他有罪的证据太多。秃老大曾经辩护过类似的案件，被告是阿坏的狱友，那时他选择了无罪辩护，最终败诉，狱友被判了30年。如果选择了轻罪辩护，被告可能10几年就能出狱。而修夏年轻且无前科，加上阿坏是他的仇人，如果选择轻罪辩护，刑期不会超过10年。但尽管如此，慧心仍坚信修夏无罪，决定采用无罪辩护。同时，修夏的同学也来到监狱探监，他带来了修夏在学校的日记本，给修夏读日记回忆过去，这也许有助于他恢复记忆。不久，修夏的案件开始审理，按照慧心的建议，修夏坚称自己无罪。庭审双方展开了激烈辩论。慧心解释说，修夏失踪1年是因为失忆，并非畏罪潜逃，这本身案情就有误，而且目前的证据无法证明修夏杀害了阿坏。检察官展示了修夏攻击阿坏的视频，作为证据支持，试图证明修夏有充足的作案动机。为修夏辩护的车辩锐利地指出另一证据的问题：现场发现的小刀无法在案发时间完成肢解。如果修夏能隐藏1年，说明他极为谨慎，但现场却留下了很多证据，小刀的位置也很显眼，这与他的人设完全矛盾。案件还有其他一点，修夏被一个当地农民收留整年，这个农民称修夏为自己的儿子。农民这么做的动机也值得深究，也许他才是真正的凶手。但这位农民已经70多岁，看上去不太可能杀死阿坏。情况对修夏仍然不利。目前有一个关键的目击证人，警方是根据举报才找到修夏的，但举报者离发现地很远，也许举报者才是凶手。但当找到举报者后，发现她是一位大姐，她看起来也不像能杀死阿坏的人。在这点上，慧心和车辩同时想到了一个疑点。在随后的庭审中，他们提出了新的观点，
即阿坏其实并未死亡，他自己切断了自己的手，自导自演了整个事件。当然，法庭上一切都需要证据。支持这个论点的证据是阿坏的狱友的情况。他之前的案件与修夏的案件非常相似。当年这名狱友被指控杀害妻子，但案发现场只找到一只断手。这名狱友和阿坏同住了10年，不可能一直没有交流。阿坏很可能受他启发，采用断一只手的方式栽赃给修夏。检方立刻表示反对，批评辩方基于未证实的猜测歪曲事实。车辩一句话就反驳了回去，仅凭断手就确定阿坏死了，不也是猜测吗？现场的血迹量也远不足以导致死亡，阿坏可能确实还活着。在替薪和其他人的共同努力下，胜利的天平开始趋于平衡，只要再努力一点，可能就能赢了。另一边，国选律师在询问举报人，他随口问了修夏的体型问题，没想到举报人形容为前凸后翘，这说明举报人根本不知道修夏是男的，这使得举报的可疑性大增。所有迹象都显示修夏可能是无辜的，因此在众人的努力下，法院最终判决修夏无罪释放。慧心长时间的紧张终于得以放松，露出了笑容。修夏被释放后却忘了自己家在哪，需要慧心送他回家。到家后还记不得密码锁的密码，不得不等锁匠来开锁。不放心的替薪决定和修夏一起在门口等，结果劳累的替薪直接在门口睡着了。修夏看着熟睡的慧心，心中涌起了怜爱。也许真爱就是即使忘了过去，重新相遇也能再次爱上。锁匠来开锁后，修夏没有叫醒慧心，而是把她抱到沙发上，自己守在旁边，就像当年一起守候的岁月。第二天醒来，慧心已经离开，但她离开前在冰箱上留下了详尽的便利贴，指导修夏开始新的生活。两人的关系确实很复杂，替薪不知道该如何面对，只好告诉修夏不要再见面。修夏在读日记时，感受到对慧心的情感，不禁感到一阵无名的伤感。他突然很想见慧心，凭借残存的记忆找到了慧心的办公室，但慧心依旧在躲避修夏。傍晚时，修夏终于等到慧心，但慧心还是没能勇敢面对修夏的感情。过往的爱恨纠缠，10年的姐弟恋成了慧心不想耽误修夏的借口。但离开之后，他仍然挂念。回来时发现修夏还在原地淋雨，情绪低落。慧心无奈，只能先带修夏回家避雨。他开始重新思考与修夏的关系。不久，修夏的案件将在更高级别的法院重新审理。期间，徐岩抽空去见了举报人，以检察官的身份要求其说出真相。举报人无奈承认自己从未见过修夏，是因为听说举报有赏金才报的警。徐岩拿出几张照片让举报人辨认，他认出了阿坏，但没把这信息透露出去。而在不远处装了假肢的阿坏正静静观看着一切。当徐岩询问举报人关于领赏金的人的双手时，举报人回答说双手完好无损。一般人被问及他人的手，都会说手看起来好看或粗糙，而不是说完好无损。徐岩感觉到是有蹊跷，计划在2审时传唤此人出庭作证。同时，车辩也在通过自己的关系网继续寻找能帮助修夏的证据。修夏失忆的情况很像是遭遇了车祸。交通局的朋友调查事故记录后发现，有一辆车因撞击事故维修的卡车车主正是收留修夏的那位农民大爷。找到大爷的卡车后，车辩以情动人说服大爷，最终大爷透露了事故当天的真相。原来大爷不小心撞倒了修夏。有人建议说，既然修夏失忆，就不要报警。这个人显然是阿坏。就在同一天，举报人意外死亡。不用说，这显然也是阿坏的手段。刚被传唤作证就意外死亡。徐岩开始信任慧心等人的看法，决定以阿坏还活着为前提进行调查。同时，阿坏的狱友也在那天出狱。他不是因为刑满释放，而是因为被诊断出绝症，被人道主意释放了。因为坐了近30年的牢，狱友已经没有亲人与他联系。最终是当初的辩护律师秃老大接他出狱。狱友出狱后只有一个愿望，想见一面入狱时还是婴儿的女儿。现在形势逐渐对修夏有利，修夏也逐渐适应了新的生活。但有一天，他在检查身上的伤疤时，脑海中突然浮现出许多往事的画面，包括自己失忆那天的情景，无数记忆涌上心头。修夏的记忆和超能力都恢复了，但他的心情变得异常复杂，因为他想起了阿坏那天对他说的话。仇恨的根源原来是修夏的父亲造成了阿坏妻子的死。依据农民大爷的证词和徐岩的调查，已经确认阿坏还活着，修夏无需2审即可宣告无罪。替薪得知后立刻通知了修夏，但修夏并不想庆祝，他因阿坏的话心神不宁，担心慧心的安全受到威胁。此刻他只想紧紧抱住慧心，好好守护自己心爱的姐姐。不过修夏暂时没有告诉任何人他恢复了记忆，他暂时不知道怎么面对慧心，只能继续装作一切如常。替薪担心阿坏会再次报复，因此把修夏带回家中，两人相互有个照应。就这样，他们又开始了温馨的同居生活。但修夏偶尔会担心，如果慧心知道一切的起因是自己父亲的错，他会不会责怪他？由于徐岩安排警方保护替薪，直到抓到阿坏，那一晚慧心和修夏很安全。反倒是徐岩突然有人上门寻仇，对方指明要见他的法官父亲，结果对方还没见到徐岩父亲就倒地了。来人正是狱友，
他突然倒地是因为他患有绝症。警方表示，狱友是在刺伤人后去的徐岩家，刚出狱就伤人。秃老大匆忙找到狱友询问情况，真相让他非常震惊。原来狱友在医院体检时，竟然看到了多年前自己杀死的妻子。想到这20多年的冤屈，他愤怒地攻击了妻子。毕竟当年妻子已被认定死亡，他攻击的是一个被认为已死的人，因此狱友要求秃老大为他辩护，不是为了逃避刑罚，而是为了一口气。徐岩的父亲得知后，连夜联系法院，请求上级让徐岩不要处理这个案件。第二天，秃老大和慧心开始详细研究这个案子。他们当前的首要任务是证明狱友妻子的真实身份，因为他20多年前就伪造了自己的死亡和新身份。从法律的角度来看，他已经是完全不同的人了。而且当时的技术手段有限，没有留下可以用来确认身份的生物信息。眼下想要证明狱友跟妻子的关系，只有找到他们的女儿做2份亲子鉴定这条路。但狱友的妻子在伪造死亡后，把女儿送人领养了，现在想找到女儿非常困难。与此同时，人形外挂的修夏在接慧心下班时，偶然遇到了徐岩和徐霸，从他们的心声中读到了一些意想不到的信息。尽管修夏已经恢复了记忆和超能力，他还没告诉慧心，他一时不知道该如何传达这些信息。当晚，修夏经过深思熟虑，还是把事情的来龙去脉说了出来。原来徐霸在担任法官期间曾判狱友有罪，案件审理完毕后，假死的受害人竟然出现了。这一事件正值徐霸职业生涯上升期，事件一旦曝光，他的前途便毁了。而假死的受害人及狱友的妻子提出了一个建议，徐霸正好因为不能生育，一直在筹备领养婴儿。如果徐霸愿意收养他的女儿，他便会销声匿迹，把这件事情带进坟墓。徐霸最终接受了这个交易，而徐岩正是慧心一直在寻找的狱友的女儿。听到这些消息，替心受到了极大的冲击，一时说不出话来。一方面是因为徐岩的重大消息，另一方面是因为修夏，他突然恢复了记忆，这让他心中对他的感情无所遁形。这一晚注定是个不平静的夜晚。当夜，他们在路上行驶时，突然遭到了袭击。袭击者正是隐姓埋名已久的阿坏，他与这次车祸无任何恩怨，他此行的目的只是来传达一个消息。之后，车便去了医院处理伤口，并把阿坏现身的事告诉了警方。从阿坏的言辞中可以感受到，他对修夏和替心的报复意图非常坚决。得知这一消息后，修夏非常担心替心的安全，但因为自己忙于其他事，没有立即回家，这让替心暂时不想理睬他。不过，两人最终在同一晚床头争吵后，床尾和好。慧心很快就原谅了修夏，不过他要求修夏以后不要随便读取自己的思想，以后不能再对我隐瞒任何事情了。更巧的是，因为我内心的真实想法被暴露，慧心终于鼓起勇气向修夏表白了爱意。无论是作为弟弟、朋友还是作为男人，他发现自己从各个角度都很喜欢修夏。既然我们彼此都有感觉，就不应该再浪费时间，应该把握现在，好好相爱。确定关系之后，大喜过望的修夏立刻抱起慧心，亲了她一口，甜蜜的气氛几乎要溢出屏幕。确定了恋情后，慧心又要回到事业上了。尽管前一晚得知了惊人的消息，他暂时不打算利用这个消息，因为徐岩并不知道自己是被领养的。他一直为徐霸感到自豪，1年来的竞争与合作，使得两人从敌对关系变成了既是敌人又是朋友。慧心不想一开始就用这件事破坏徐岩的家庭，希望在不暴露徐岩身份的情况下赢得这场官司。虽然其他人都在尽力瞒着徐岩，但他自己已经开始察觉到了不寻常的迹象。他注意到自己无法成为本案的检察官，以及慧心对案情闭口不谈的态度都非常可疑。不久后，慧心想到了一个新的解决案子的方法。他找到徐霸，打算把过去的事一并清算。当年慧心被人错误的指控，如果说徐岩因为没看清楚犯人而任性，让慧心背锅还可以理解，但徐霸作为成年人，使用手段让他退学就不可原谅。当年徐霸自诩为公正，让慧心接受退学的惩罚，但他却曾经为了自己的私欲毁掉了一个无辜者的一生，这更应该让他为自己的错误道歉并进行修正。然而徐霸没有承认任何错误，他依然固执地指责慧心无事生非。事到如今，慧心也就不再客气，他找到徐岩，把他的身世秘密告诉了他。徐岩一直引以为傲的一切瞬间崩塌，他情绪失控，一巴掌打了慧心。慧心早有准备，没有和他计较。事后，徐岩回想最近发生的种种异常，他意识到慧心说的可能是真的，一时间不知道该如何面对自己的父亲。但经过一番思想斗争，最终于决定接受慧心的建议，去做了亲子鉴定。获得了鉴定报告后，秃老大和狱友最终在法庭上正面对抗检方。因为26年前狱友因杀妻被判刑，这次又因涉嫌杀害同一人而被告。秃老大认为符合双重处罚的条件，即同一罪行不能被重复审判的原则，但检方指出2起案件的作案手法、时间和地点都不相同，所以不能视为同一起案件。秀老大随即改变策略，他反驳说，按这种逻辑，狱友的妻子已经死了，狱友攻击的其实只是个幽灵。双方争执不休，原本不负责此案的徐岩坚持要担任此案的负责人，他内心的情绪非常复杂。中场休息时，他忍不住跑到洗手间哭泣，
法官们也感到相当为难。从法律的角度看，狱友显然有罪，但此案因其离奇性引起了社会广泛关注，公众普遍对狱友的行为表示同情。想象一下，被诬陷入狱近30年，身患绝症之时，突然看到自己曾经杀害的人出现，谁不会情绪激动呢？正当大家纠结时，医院传来消息，之前被狱友刺伤后昏迷的妻子已经苏醒并脱离了生命危险，这使得案件的性质发生了变化。最终法官做出了判决，虽然狱友的报复行为过激，但综合多方面因素后，法院还是驳回了检方的上诉，宣判狱友在此案中无罪。当然，狱友当年的冤案并未被推翻，但他已经被人道主义释放，等同于已出狱。徐岩回家后与母亲谈论了自己的身世，徐妈只知道女儿是被领养的，却不知道领养背后的真相，是徐爸用他人的冤屈来保障自己的前途。因此，徐妈决定带着徐岩离开，不再和徐爸生活在一起。狱友生命所剩不多，徐岩偶尔会去看望他，有亲生女儿的陪伴，为狱友多灾多难的一生画上了一个不太悲伤的句号。案件结束后，慧心终于可以不再忙碌，她开始享受与修夏的同居生活。有一天，修夏梦到慧心穿着婚纱来见他，两人拥抱后，慧心突然流血昏迷。修夏从梦中惊醒，紧紧抱住慧心，心中一直悬着的阿坏仍未受到法律的制裁。第二天，两人一起去了商场，慧心在橱窗前看中了一条项链，但因为价格太贵，没有停留，便径直离开了。修夏偷偷读到他的内心后，计划购买到手空钱包。不久后，修夏兴奋地准备送项链，结果途中突然遇到飞车抢劫，幸好现场有警察认出了抢劫者的车牌，这个罪犯是个惯犯，很快就被捕了。修夏的东西也被找回来了，包里钱没少，项链也在，就是手机不见了。看到项链还在，修夏就没那么急了，向警察道谢后便离开了。没想到走进了法院，修夏怎么也找不到替星，在国选办公室问了也没找到人。修夏的手机又被偷了，只能去电话亭给慧心打电话。没想到电话那头传来了阿坏的声音，他最害怕的噩梦终于还是发生了。原来之前的抢劫就是阿坏安排的，阿坏承诺会给一大笔钱，当然这钱阿坏永远也不会付的。他决定最后一次孤注一掷来报复修夏和慧心。得到修夏手机后，阿坏给替星打了电话，说修夏在他手上。慧心确实看到是修夏的号码，只好顺从阿坏的威胁，甩掉警察的跟踪，独自前往一废弃仓库。尽管他带了电击器，但还是被阿坏轻易制服。修夏联系上慧心时，阿坏再次威胁修夏独自前来，幸好跟踪的警察发现了修夏的异常行动。尽管修夏匆忙离开，但也有许多人注意到了这件事。修夏临走前向同学借了一部手机，警察联系到这名同学后，通过手机定位找到了修夏的位置。而阿坏这么做并不是真想杀死修夏，而是想让修夏杀了他，变成和他一样的杀人犯。为了激怒修夏，他扔出一把带血的扳手，嘲讽说慧心已经被杀。修夏看到后心态完全崩溃，他拿起扳手恨不得早点杀了阿坏泄愤。就在那时，修夏突然想起了和慧心的约定，无论发生什么都不去复仇，要依靠法律解决问题，不变成像阿坏那样的人。想到这，修夏放下了扳手，他也冷静了下来。对付阿坏这种人，绝不会杀死慧心，反而留下慧心的性命，眼睁睁看着修夏成了杀人犯接受审判，这才是真正的报复。修夏的想法是对的，替星真的只是受了伤，并无生命危险。一切被揭露后，气急败坏的阿坏终于忍不住抓起旁边的铁棍向修夏挥去，但特警已经准备好了，及时打掉了他的武器。被救的慧心也到了楼上，这时修夏也明白了一切开始的原因。修夏的父亲是知名记者，他曾利用职务便利与医生交易，为了让医生出名，修爸撰写了推崇其的文章，而医生则将本应移植给其他患者的心脏提前用于治疗修爸的妻子。但移植手术后不久，修夏的母亲仍然去世了，而阿坏的妻子因排队被插队也病逝了。因此阿坏制造了车祸，以此报复修爸。但对阿坏来说，事情的起因已不再重要，他后退倒地，打算自杀。修夏本能的伸手想救他，结果阿坏拉着他一起坠落，慧心吓得当场晕倒。幸好警方已在下方铺好气垫，警察随后将阿坏逮捕，救出了修夏。在医院，慧心醒来后再次见到了安然无恙的修夏，两人紧紧拥抱。此次之后，他们不再受到任何威胁，终于可以放心的在一起了。两人在医院的病床上安心睡了一觉，看似一切都已尘埃落定。但阿坏被捕后，当地检察院决定对阿坏提起诉讼，为他辩护的任务又一次落到了国选律师身上。帮阿坏打官司几乎注定会输，大部分律师都避而不谈，只有车辩站出来。这次也是车辩负责为阿坏辩护。经历了这么多之后，替星变得更加成熟，他并未责怪车祸，即便是罪大恶极的人，也有权利享有应得的法律权益。另一边，徐岩在审问阿坏时发现，当年慧心被刺其实是修夏失手所致，这个案件恐怕还要传唤修夏。得知此事后，替星让修夏还是按原来的说法，坚称袭击者是阿坏。但这次修夏不想撒谎，决定要依法行事，受害人慧心肯定会原谅修夏。
考虑到伤势并非致命，且修夏无主观恶意，徐岩最终决定不予起诉，将注意力集中在处理阿坏的案件上。车辩后来了解到，阿坏入狱后，他的孩子和母亲因无人照料，在极度贫困中因一场事故双双去世。他把这归咎于替薪在庭上作证，因此出狱后仍旧想要报复。当然，这种悲剧的根本原因完全在阿坏自己，但从动机上看，还是有可考量之处。法院综合考虑多种因素后，最终判决阿坏无期徒刑。尽管检察官也希望能判处死刑，但考虑到韩国多年未执行过死刑，这样的判决也算是极刑处理了。修夏重返校园后，成功考入警察学校，打算未来继续保护替薪，同时保护更多需要保护的人民。慧心也继续他的国选律师生涯，努力确保贫困人口也能享受法律保护。他们的甜蜜同居生活也在持续，尽管前路可能充满挑战，但只要两人真心相爱，一起面对一切，相信没有什么能阻止他们迈向幸福的未来。